大家好，我是郑业，然后在之前在那个极客时间上写过几个专栏，所以这个 PPT 呢是我几个月前的一些思考，然后把它总结在我那个专栏里边做了一个思想的那个就是私有的一个分享，这个面对我那个专栏的读者，所以呢这就是我最近几个月对 AI 做我们自己在做的一些 AI 工作方面的一些思考。就是关于程序员应该如何去使用 AI 的一些思考啊。好，那我们就正式开始首先自我介绍一下，那我自己这个是做过从业差不多20多年了，然后做过很多事，比如说在极客时间里边写过一些专栏然后写过一个开源项目叫 Moco，拿过那个这10年前了，就2013年就拿过 Oracle 的这个 Duke 选择奖这这样。然后最近开始在做一些 AI 方面的工作这是我现在在做的一个东西，叫我们现在做了一个这个网站，这个现在市面上比较火的一个概念呢，叫 AI 的 agent，就是叫中文有人翻译成叫智能体吧，还是什么？然后这里边干什么？就是任何人都是可以上去创建一个你属于你的智能体。大家看到这里边有各种各样的很多的这个头像，这个就是一个一个智能体，你上去就可以跟他聊天可比如有的人物设定是这个佛陀，有的人物设定是这个厨师，有的人物设定是这个猫，你可以创建，你可以给他设定好这个人的身份，这个人的这个特征，然后你就可以跟他聊天当然这里边其实。说起来这个很简单，但是里边可能要做的实际的东西还比较多这就是我为什么对程序员如何做 AI 这个事儿有思考，因为我们其实最近几个月干的事儿就是这件事儿，所以现在这一段时间整个的思考都是在这个 AI 的领域后期我们也会扩展一些，这现在这个上面呢，基本都是一些很好玩的一些东西，后面我们还会扩展一些。做起来比较有用的东西，比如说上网进行搜索呀，然后去帮你去总结你的邮箱、你的邮件的内容就大家刚才看到的有一些这个那位老师在讲的有一些东西，那我们可能后面我们也会逐渐的把有一些功能做到这个里边，所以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下来我们再聊一聊这个东西可以怎么来做，怎么来用现在呢，这个网站呢叫 Miko 点 AI，就是我们自己在做的这个网站。那现在反正部署在海外，大家因为大家知道这个国内部署的话，有的严格的各种限制，对吧？这个在国内做个内容网站是非常不容易的。然后可能你在国内访问它稍微有一点点慢好，然后那我们就进入到今天的演讲的正式的部分。然后我们这个现在其实今天在座的各位，其实来到这儿主要就核心的关注点就是大家其实都关注这个 AI 并不是说这个我和另外一位老师讲的到底有多好，对吧？你们其实更多的是对 AI 感兴趣，所以来到这儿。那为什么就是大家这个对于这个 AI 感兴趣，很大程度上就是由于这个 ChatGPT 带来的。那 ChatGPT 上来之后，它就是一个全球最增长最快的一个。这个应用我不知道各位有没有见过，有一张图，就是不同的应用涨到1亿用户到底用了多长时间，然后电话用了多少年，或那个Facebook 用了多少年，那个太因那个 Instagram 用多少年，然后这个 ChatGPT 一下子打破了所有的记录，几个月时间就已经那个有上亿的用户了，那。ChatGPT，大家其实想想，ChatGPT 真正为什么这么吸引人其实很大程度上来说，并不是这个 GPT 技术这个其实已经存在了很长一段时间了ChatGPT 之所以吸引人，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它把门槛降低了。原来我们对于这个 GPT 这个概念，我退到两三年前，就是我知道 GPT 有这个很强能力的这个事儿。是在2、3年前，但是我可能跟所有人都一样，就是我知道有那么个东西，但是其实它对业界的影响没有那么大，
只是这回就是因为用 ChatGPT，就是通过聊天的方式，你跟这个人工智能可以交流了，让全世界的人一下子理解了这个人工智能能干什么。之前 GPT 这那么强，但是没人用，一个原因是因为你跟他要去交流，你必须调 API。啊，只有调 API 的时候，你才能去使用这个能力。但是这个东西，这个调 API 这个能力啊，今天在座的各位里边，可能很多人都是程序员，这个能力是有的，但是这个东西没法破圈。但一旦变成 ChatGPT 了，它就一下破圈了，啊，进而它引起了一堆所谓的大模型之争。那国外的，就刚才这个老师也提到了，什么 Google 的 Gemini，然后之前还有个 Bard，然后像什么 Llama 2，什么 Claude 这个 Palm 等等等等这些，国内的像什么文心一言的 Minimax、ChatGRM，这个还有一堆开源的，这些是商业化运行的，还有一堆开源的东西。我们会发现，现在做大模型的，你听说过的这些可能是大家听说过的，你不知道的这个 Hugging Face 上的各种大模型已经多了去了。可能这个大模型的数量远远超过我们在座这屋里这些人的人数啊！就而且几乎是以每天不断的有新的东西在出现的这个频率在发生。那因为它受到了关注，所以更多的这个关注和资金在这个方面投入，所以这个大模型啊就很快的。另外你大家也对这个事儿，因为 ChatGPT，所以大家也知道这个大模型好。但因为大模型能这么快的出来，你也可以在 AI 领域，其实大模型并不是一个这个高科技的并不是一个完全无法触及的这么个技术。所以这么多大模型能这么快的时间的出来啊，差别就是差别在他们这个不同的训练的素材、训练的内容上。好，那这是大模型层面。那另外一方面，GPT 带来的什么？GPT 给我们带来的就是这个一堆的 AI 应用竞赛，从最开始的什么 ChatPDF 那个，后 Chat Excel 到那个 Character AI，到包括我们自己在做的这个，包括我们自己在我刚才提到的，我们自己在做那个 Miko 点 AI，那是什么？其实就是 AI 的一个应用，一个 AI 的应用，就是我们有了大模型之后，我们能干什么啊？我们其实对于这个在座的各位，你只有一个 Chat，你只有一个 GPT，你其实什么也干不了，啊，必须在上把它跟你的自己的应用场景嫁接起来以后，你才能去做更多的事儿。所以 AI 的应用是目前来说是最火的一个方向，因为其实我相信，其实在座各位没有很强的，就公司啊，除了那些大厂，就像那个百度啊、阿里啊、字节啊这些大厂，能去做这个大模型，啊，不是说这个技术门槛到底有多高，主要是烧不起那个钱，啊，就普通公司你没有个几百万，没有个几千万啊，那甚至是美刀，你就不要去搞这个大模型的训练，你只能玩一玩大模型，啊，能真正的我们，做普通的程序员能干的事儿是什么？你能干的事儿就是在做 AI 的应用，就是怎么样去利用 AI 完成你现在的一个工作。好，那，这个很大程度就是对于我们来说啊，其实程序员最常见的是什么？新技术不断的出现，对吧？新的框架不断的出现，但是呢，就是以我这个工作20多年的经验来看，其实绝大多数时候呢，那些新出现的技术也好，新出现的框架也好，还没等你熟悉呢，那可能就过时了。啊，这个是一个非常非常，就是有些人喊的累，是你不断的在学那些新技术，但你可能会看到那些新的技术涌现出来，然后当你去，你要是不断的去追那些新技术的时候，那你就是会感到非常的累。但是真正对行业里边有影响的技术，实话说不多啊，因为你要真的看到那些东西，都是可能很多东西都是细节上的微调啊，真正对行业有重大影响的这个不多。但是这次的这个 AI 出现对我来说，我是觉得是一个很有对行业会有一个产生重大变化的一个这个一个新的这个技术浪潮啊，为什么？因为以我的视角来看，这个基于大模型去做应用开发啊，会改变我们未来的一个开发模式。就是我们
对于大家来说，你可能更习惯了是说这，比如说我怎么样去跟那个，我把一些规则编码在我的程序里边，这是大家日常在干的事儿，对吧？但是有大模型出现以后，一个它会造成一个编程范式的一个转移，就是什么呢？我只决定了这个东西我要干什么，但是这个至于这个东西具体哪步该到哪去抉择，这个东西我可能不是硬编码在这个程序的逻辑里了，我可能依赖于大模型去帮我做决策了，所以这个会是一个未来的一个编程方式的一个巨大的转变啊。我之前在线上讲的时候，有人提出那玩意儿有什么区别？就是可能如果你写一个简单的比喻，就是大家可能很多人都写过那类似于 dispatcher 啊，更简单的理解一个 switch case 啊，if else，你们可能日常的很多规则都是这么写的啊。那现在我们可能很多的编码就是把这个把有些要怎么做、怎么去决策这个东西，直接甩给大模型，让大模型来告诉我们。啊，到底应该做哪些东西，而且是根据这个，比如说用户的输入的语义来决定。比如说用户说我要画幅画，那个大模型就告诉你该画幅画，然后你再去调用画画相关的一些工具，所以呢，这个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一个编程范式的一个转变，看以后有机会吧，以后有机会，我可能把这个话题再拿出来，再给大家深入的分享一下。今天呢，只是先跟大家来做一些这个基础的方面的一些介绍吧，让大家先知道这个东西影响会比较大。那其实那接下来的问题就是说，作为一个程序员，我该怎么办啊？我该如何参与到这个 AI 的这个浪潮里边？那这引出了我今天要讲的这个主要的话题，就是。哎，程序员的这个 AI 三重境界啊，你是作为用户，作为 API 的一个调用者，还是作为或者是作为一个模型的一个调教者啊？那首先你可以选的是说我成为这个用户啊，用户来说，你作为程序员，我们其实可能要比普通人有更强的技术敏感的意识啊，那所以我们。使用这个 GPT 可能就比其他人使用 GPT 要稍微深入一点。即便我同样是作为用户，我也要稍微深入一点。那我们首先来理解这个大模型是什么东西。大模型其实就是根据一段上下文来推断那个下一段要输出的内容啊。如果从技术的角度来说，就是这个往上凑字儿，一个一个往上凑字儿啊，到底应该怎么去凑这个字儿？那所以，对大模型来说，你给的上下文信息越充分，它推导出来的内容会越精准，而你反之，它的内容是越来越通用的，这里边举了个例子，就是你让那个大模型去回答一个医学问题，那如果你告诉我，你只是问我感冒了该怎么办啊，那他给你回答的就是很泛泛的这些关于感冒怎么办的一些，就但是如果你让这个大模这个 ChatGPT 来扮演说你现在就是一个医生，然后你来刚才告诉我这个感冒了应该怎么去诊断治疗这个东西，它输出的内容就会和一些诊断的东西、诊断治疗的东西是相关的。但是如果你告诉我现在希望你扮演的是一个学术论文的这个写作者的这个角色，那它生成的内容。就会变得是不是这种跟诊断相关的，就变成跟更专业的一些内容，就是怎么样去从那个医学的角度去分析这些事情。所以，我们首先对大模型的理解就是说，它既然是根据上下文来给出更多的输入输出的话，那我们希望的是，我们要跟这个大模型交流，一定要给出足够的上下文。所以很多人，我记得好多这个人就在最开始使用那个 GPT，在去年年初的时候，去年年初的刚开始有一些人在玩的时候，就很多人抱怨说这个看着别人用 GPT 挺好，但我自己用的那玩意儿啥玩意儿，什么给出来的东西一点意思都没有啊，就是因为实际上更多的原因就是因为他给的这个上下文是不够的。好，那。这里边的一个关键点，作为用户使用那个 ChatGPT 的一个关键点，那就是我要写好提示词，什么样的提示词？就是首先
我要给让 ChatGPT 帮我干什么，我要可以给它定一个角色啊，你既可以是这个给 ChatGPT 定一个角色，也可以是给自己定一个角色。你可以要求啊，你给小学生的口吻给我讲个东西，你也可以说你让 ChatGPT 你来扮演一个什么样的东西啊，然后给出一些足够的一些背景信息，然后这些背景信息描述了你让他去理，帮助他去理解你要做的事情，接下来就是一些这个任务目标，你需要让 ChatGPT 啊来做什么，然后最后可能会有一些输出的要求，比如说我希望你以这个 Markdown 的格式给我一个输出，给我一个表格出来，或者是说啊，作为程序员，我们经常使用的一个角度就是，我希望你用 JSON 的方式给我一个输出啊，比如说。啊，我希望得到什么 name 啊、title 啊，这等等这些东西，你用 JSON 的方式给我输出，啊，你用这样的这个信息啊给到 ChatGPT，它给你的回复的精准程度就会要比你一个很空泛的，你来给我写首诗，啊，它回复要好得多，啊，所以我们也知道，其实好多时候我很多人去判断那个 这个 GPT 好用不好用的一个标准，就是它能不能贴近我想要的。但是我们今天来使用这个 AI 的话，你不能把 AI 当成一个什么都懂的，它还没到那个程度。你只能把它当做一个它懂很多的东西，但是你得要好好领导它的一个年轻人。啊，你必须把要求提得非常的清楚，他才能给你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回复，所以对我们来说，这个写提示词是跟这个 GPT 去打交道的一个关键。这里边的这个提示词不仅仅适用于普通用户，也适用于高级玩家。你如果在座的这个各位有兴趣去研究现在的这个市面上很多一些探索性的项目，比如说什么 AutoGPT 呀、啊、也好，什么 Agent 这各种 AI Agent 的概念也好，你去打开里边的这个框架里边的代码，你去看，很大程度上里边的关键点都是它怎么去写提示词啊，差别就是无非是这个接了不同的这个那个基底模型，比如说你接了 GPT 3.5还是接了 GPT 4。它出来的效果可能不太一样，就对于同一段回答，它出来的效果不太一样。但是你给它的限制越好、越精准的话，它给你的回答就是越符合你的需求。所以写好提示词是玩好 ChatGPT 的一个非常非常关键的一个点。啊，那前面讲的就是写好提示词这个事儿呢，实际上更多的是作为普通用户的一个视角，那专业的程序员的视角，我们可以用它来干什么呢？那会最简单的替代一个搜索引擎，啊，搜索引擎我们通常会怎么干呢？就是我们去搜，然后去从那里边去筛选，啊，刚才那位老师提到了昨天那个 Redis 那个作者写了那篇文章，他说，那个基本上程序员是在 Google 的这个垃圾海洋里边去寻找，啊，然而这个。Redis 这个作者其实说的就非常的不客气啊。那有了这个大模型呢，它其实是等于在把这些东西能给你做一个很好的一个整理。比如说我这里边就有一段，就是我说我让我写让他给我写一个匹配中文的一个政治表达式啊。我相信啊，就在座各位，你除非你专门干这个事儿的啊，否则的话这个东西且让你用 Google 用百度搜啊，你得干半天。但是 ChatGPT 这哗啦啦啦就把这段代码给我生成了，啊，这个我你别看我从业20多年，你让我写这段代码，我绝对的这个我也得花很长时间啊。但是那个 ChatGPT 一下子给我生成了啊。当然现在啊，你这个我你我如果我真的现在干那个活，我可能不是这么干，我也是用那个IntelliJ IDEA 里和那个或者 PyCharm 里边那个有 GitHub 的 Copilot 插件，我直接现在那个。Copilot 也出了 Chat 模式，就是对话聊天的模式，你就是把这个需求一样的输给他，然后他就会把这个内容给你输出出来，而且它比这个 ChatGPT 更好的是，它会结合你的源代码啊，比如说我就是要把这个函数调整成要实现什么样的一个功能啊，或者做一个怎么分拆，它会把这个源代码的信息做了一个这个分析以后，然后给到那个大模型，然后让它给你分析出来一个结果。好，那除了那个
除了这个替代搜索引擎以外呢，其实还有一些用法呢，比如说去用它学习一些新知识，这个我是就这段是我真实的一个情况，就是我作为一个有着丰富经验的程序员，但是我其实对 Python 3我也不熟悉啊，因为大家知道 Python 这个里 Python 是一个这个行业里边从大版本转型转的最彻底让人非常痛苦的一个东西啊。然后我对二稍微有一些了解，但对三几乎基本上一窍不通，所以我让他帮我去设计一个学习路线，那他就给我了一些建议啊，学习什么东西啊，学习应该学习一些基础的语法，一些语法的基础啊，而且他很贴心的告诉我，他可以去学专门针对 Python 3的一个教程，然后把一些这个标准库给我列出来了，然后还有指导，就是你除了要学这个。这个基础的语法以外，还要学一些生态的东西啊。它针对我是老程序员的这个建议，我觉得相对来说是比较合理的，这个我估计各位，如果你不是这个专业的这个 Python 程序员啊，这个东西你要自己去了解，且得花时间啊。我自己当时去了解了一下相应的东西，我也发现这个东西，是。我用 Google 搜了一下，反正确实是要花费不少时间去知道这些东西的，好，那他你看同样，他还让我去写一些小程序去锻炼一下我对这个 Python 的一个使用好，前面说完了，就是我作为一个用户我作为程序员去使用这个ChatGPT 一个结果，那对于我们来说那个级别的就是大家日常在工作里边去使用，那接下来我们就来说，那既然是程序员，那更应该用的是什么？它更应该更直观的去面向这个去 GPT 上的一些接口去做事儿。那 ChatGPT 其实就是在 GPT 模型之上做了一个小的应用。那我们很多时候去写代码的时候，就是我们作为程序员。更应该直接面对那些接口去编程，那就是开发各种各样的 LLM 应用。这是一个最简单的 LLM 应用的一个架构啊。用户啊，一个普通的用户啊，调用这个 LLM 的应用，其实你这个东西叫不叫 LLM 无所谓啊。然后它会去调这个大模型去实现它。那就里边你有很多的这些交互，让其实后面都是通过大模型去完成的，那我们对于对于 GPT，我们就需要有一个对 GPT 有一个理解，GPT 本质上它其实是个语言模型，它是一个文字模型，那它能干好的事儿是什么啊？它能干好的事儿是与文字相关的一些事情，与文字相关的一些事情。所以有一些这个能力，你就可以直接用大模型的能力去完成，比如说翻译，比如说总结，就是我想看一篇文章太长了，我懒得看，我甩给大模型，你说来帮我总结一下，或者是一堆这个英文文章我不想看，我刷甩给大模型来帮我翻译一下，这个事儿现在用 GPT 干很容易我前不久这个有些朋友说要翻那个在。出版社在找翻译，原来可能那个翻译一本书得半年以上的时间，现在一个月下来初稿翻译完成，怎么干的？他们就把那个文本直接甩给了 GPT-4，翻译完了直接把这个结果就翻译完了，初稿出来了，然后剩下的是这个找几个这个所谓的翻译，其实就是对我来说那就是人工编辑，然后把他们那个稿子拿过来编辑一番，就很快要。当然也得经过出版社的三审三校，如果没有出版社那么繁琐的流程，他们可能一两个月就能干出一本书来所以我们要认识这个 GPT 这个模型本身的能力是什么样子的，它能够完成这些文字方面能力。好，那接下来我们要知道的就是这个 GPT 本身是有一些限制的第一，它是有时间限制的，就是。它所有的知识都是截止在它模型训练的那个时间为止，新的东西它不知道，或者是说这个它能知道的东西的后面发生的事儿，它都是一无所知的。然后还有一个就是领域限制，
什么叫领域限制？就是他知道的东西都是通用的，换句话说，能和那个页面上你 Google 搜索能搜索到的东西，啊，但是他不了解特定领域的东西，啊，那这就意味着什么？啊，比如说这个，你让你问你，我想了解一些电信法规的东西啊，尤其那个银行内部的东西啊，对不起 ，GPT 不可能告诉你，因为 GPT 也不知道，因为在训练集里面没有这个东西。啊，对银行也好，对于这个国家的这个各种保密的部门来说，那个东西是不可能让你知道的啊啊。那再有一点，就是它知识上有限的。再有一点 ，GPT 的这个 API 是个无状态的啊。那所这意味着什么？它记不住绘画历史啊，它记不住绘画历史。所以你就是每次发起请求，它都把你当成一个全新的人。一个全新的东西，你也许会纳闷，如果 ChatGPT， 我告诉那个 ChatGPT 我是谁了之后 ，ChatGPT 能很好的跟我对话，对，那是 ChatGPT 在上面包了一层，它做了一层应用，啊，它把那层绘画的东西给你封装出来了，啊，那 ChatGPT API 本身是没有这样的一个能力的。好，那所以现在的这个就是早期的一些这个 AI 的应用 ，LLM 的应用，它在干的事儿是什么？它其实就是在解决 LLM 能力不足的问题，啊，比如说 ChatGPT 干了什么？它是解决了绘画历史，啊，这个把这绘画怎么包成一个人能用的一个东西，然后像这个 ChatPDF 这样的应用解决了什么？它解决了是怎么样去跟这个文件沟通的一些问题，然后在那个 New Bing 就是大家知道这个 Bing。Bing 现在也有一个绘画版本，啊，绘画版本它解决了就是这个知识，它就能跟搜索引擎去结合，解决这个知识陈旧的一些问题。它就在过程中，它会去做搜索，搜索出来的内容再经过 GPT 给你整合出来一个结果。然后还有什么 AI agent， 就是现在大家用的这个，很多人可能听说。这个现在是硅谷创业的一个非常流行的一个方向，它解决的是什么问题？它解决了就是这个大模型怎么样去跟工具交互的一个问题，啊，换句话说，你看到的这些能力，就是因为 GPT 本身没有这些能力，所以啊，我们需要有一个这样的一个工具框架，去有一个这样的我们写代码来包一层。让这个 AI 有这样的看上去 AI 有这样的一个能力，啊，这也就是现在为什么说这个 AI 应用发展的如火如荼的一个重要原因，本质上就是 LLM 能力不足，啊，那对于我们程序员来说，你要想学习 LLM 这个应用开发，一个很好的一个入手点是哪儿呢？就是要这个 LangChain 的一个框架，啊。Langchain 是啥？就是它就是，你可以理解为它就是一个对大模型开发的一个包装的一个框架。它里边它发展的非常快。这个图，在我开始接触Langchain 的时候还不是这个样子，啊，现在它已经又里边塞进去了很多很多东西。你看，它这里边有，你可以拿它去做一些应用，它里边已经包括了一些应用，比如说一些 chain 啊、agent 啊，包括。Agent 怎么去执行啊？等等这些东西在里边，一些通用的，他把一些通用的应用逻辑都已经集成在里边了。然后呢，他给你提供了很多组件啊，这是比如说集成了一堆模型，集成了这个 prompt 怎么写啊？然后还有就是这个 retrieval 有一些做这个本地化的一些东西，然后还有这个怎么去跟那个 agent 的各种工具去集成，还。那最后底下他又最近不长时间，大概也就一两个月啊，两三个月吧，我们不记不清了。这个出了一个叫 LCL 的这个东西，就是叫Langchain 的表达式语言，把这些东西全部拆开，要可以重新组合啊。所以这个东西其实发展速度是非常快的啊。你如果想去了解这个 LLM 应用怎么开发，了解 Langchain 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入手点。啊，你看，他给我们提供了一堆东西，比如说叫 prompt template， 啊 ，model output pattern document loader 等，提供了一堆应用模板啊。基本上，他现在已经成为了一个那个这方面开发的一个事实标准，因为
前不久，尤其是这个 Sam Altman 10月6号发布的那场发布会之后，很多人说这个 Launchpad 是不是就没前景了？但是我其实不这么认为啊，因为那个 Launchpad 它那个确实，Sam Altman 那个 OpenAI 那个干了很多这个不地道的事儿，把他们的本来很多在这儿干的一些能力集成到这个他们的模型里边来了。但是呢，那是。谁家也不能光用那个这个 OpenAI 的 API，对吧？尤其在国内，你要想合规，对吧？在国内，大家对于合规都是这个有深刻理解的。你要想合规，很重要的一点，你可能要干国内的这些模型，而国内这些模型没有这些东西啊。而 Launchpad 给你提供了这样的能力，你用了 Launchpad，你就有这些能力了啊。好，那前面。讲了，就是说你可以开发这个 LLM 应用，可以用 Longchain 去开发 LLM 应用。那接下来我们就可以看现在市面上比较常见的几类的这个 LLM 应用，一类是叫 RAG 应用，就叫检索增强啊；一类叫这个 AI Agent 啊。什么叫这个检索增强啊？我刚才说了，其实这个 LLM 它的有这个能力是有时间限制的，对吧？所以也有这些领域限制，所以有一个解决方案，就是我，在跟 LLM 打交道的时候，我前面将增加一个那个索引的组件，这样的话，我在这个查 L 那个大模型的时候，我就可以拿着我在新的本地检索一下，我拿这些信息一起带给大模型，大模型不是不知道这个东西这些知识吗？我告诉他，然后让他给我整理成一个可以很好回答用户问题的东西。最简单的就是我这个张三那个有什么样的一个经历，大模型知道张三是谁呀？他不知道，他可以，但是我可以先在本地的数据库，我把张三的一些信息查出来，然后我比如说张三是在哪个公司工作的，然后他有什么样的这个作品，什么样的东西，我把这些东西带给大模型，大模型。会把我的这些信息整合出来，然后再回给用户，可能很多人会想这个东西，那我为什么不直接给回给用户？很重要的一个原因就是，你直接回给用户那些信息，可能不是一个经过就整理的语言化的一个东西。那个大模型跟我们之间的一个交互，很重要的一点其实在于它能，说人话，看上去是在说人话，那实际上我们在干的事儿是啥？我们在干的事儿就是通过大模型把这些东西变成像人话一样的东西，那这里边的这个信息检索这件事儿怎么干的啊？很大程度上就是我们可以通过引入一个叫向量数据库的东西，然后基本的流程就是先根据检索的内容去查这个向量数据库，然后再把这个向量数据库的这个搜索结果合并到提示词里边，然后这个 LLM 进行处理说起来很简单。那其实那个，这个事儿干起来也不难，原因就是现在这个 Longchain 已经支持到了，如果你没有什么特殊的这个东西的话，你直接那个拿着 Longchain，你集成好就可以很容易把这个数据就向量数据库集成起来，就可以把这个事儿完成，或者是说你有一个你特殊的向量数据库，你自己写个 loader 也可以很好的集成进去，再不济你可以把那个这个它的这整个的这个。代码打开，你照着实现一遍，你也能把这个过程实现出来。所以这个 RAG 的这个，没有看上去那么难做。所以这个事儿相对来说，现在因为 Longchain 的出现，这事儿已经变得相对来说比较简单了。再有一个点呢，就是这个 AI Agent，AI Agent 其实就是我刚才说了，这里边当然我这里边说的不是像那个 AutoGPT 一样，但好多人理解的那个它。那个其实在解决的是叫自制式的这个内容执行，就是我自己来分析该干什么，然后我把这些事儿都干了。其实现在我们很多人用 AI agent 来干的事儿是什么呢？其实就是通过引入各种工具、各种插件儿，或者叫函数调用你会发现你找不同的工具、不同的框架的时候，它的名字不一样，Longchain 里边可能叫 tool，然后有的地方它叫 plugin。在那个 OpenAI 直接的那个文档里边，它叫函数调用，它的意思，其实他们干的事儿都是一样的，就是给这个大模型集成了一些这个工具的一些能力，
这样的话就可以扩展大模型本身的一个能力出来，啊，然后，那大模型这个时候变成了什么？大模型就可以变成一个推理引擎，啊，然后它可以去做这个，你可以有一些现在有一些提示词的技术，比如说叫这个思维链也好，思维树也好，还有包括这个 React 的这些提示词的技术，啊，然后可以让我们能够很好的就是去把这个行为更加的细化，把这个怎么去推导出该用哪个工具，就是刚才我说了这个为什么我会认为它是一个编程范式级别的转变，啊，到底该怎么办，通过这些提示词的写法就可以让这个大模型来帮我们去做一个，啊，这个决策，它就变成了一个推理引擎。那当然呢，像 AutoGPT 这种东西呢，可能对于很多人来说，嗯，我是觉得啊，我是觉得这个技术，等着吧，等还得等很长一段时间，因为那个 GPT 那个 AutoGPT 其实更多是一种技术上的探索，它在说我应该怎么推理、怎么执行这些东西，但是那个要真的使用，嗯，我认为得花还且得花一段时间啊。我知道最开始有人就是拿那个 GPT AutoGPT 做点事儿啊。这个什么还没干成呢，哗哗哗，可能这个几万美金的调 API 调用就出去了，啊，这个是很可怕的一件事儿啊。所以我们更实用的做法呢，是把它当成推理引擎，结合的一些工具，能把这个 AI agent 的这个功能完成，啊，然后，这个就是这个就是说，是 AI agent 这些其实有一些能力，其实经过了验证，啊，行业里边经过了验证，所以这个。有一些能力会逐渐下沉到基础设施里边，啊，就是比如说这个大模型的这个里边，比如说，嗯，这个就是你看 ，OpenAI 自己做了一个这个让文件可以上传文件，那实际上干的事儿是什么呢？就是 RAG 的能力。然后 ，OpenAI 可以是把这个一些这个 agent 的能力也集成到这里边，他自己做了一个 assistance API， 啊，所以说那个。为什么我刚才说这个 OpenAI 很不地道，就是把活生生的把一些小公司的路给堵死了，本来有一些公司干的是这个事儿，他把人家路给堵死了。但是同样的那大家必须想一想，就是这些基础能力可能就不能成为一个公司，真正的所谓的盈利的卖点了，那对于很多公司来说，他必须想一些新的这个发展方向了。但是这些东西呢，现在可能不是每个大模型都有的，但是你相信这个，相信一点，就是这个东西 ，OpenAI 一旦打了样，其他的公司一定会跟上的啊，只不过是早晚的问题。这个，而且这些技术相对来说并不难做，并不难做。我都刚才说了，这个 Launch 里边已经有了相关的一些技术，所以你只要把这个技术啊，你哪怕看一遍代码，把它抄一遍，这个模型就有这个能力了，对吧？啊。所以这个东西未来可能会成为那个大模型的一些标配，嗯，好，前面我们已经说了这个两种用法，第一种用法是这个你当一个普通的用户啊去使用啊这个 Open 那个 ChatGPT 啊或者是这个微信言啊豆包之类的东西，然后第二种用法呢，我们是把它当成一个 API 的调用者，刚才我也跟大家提了，你可以去考虑做哪些不同的 AI 应用啊，你可以结合着你自己的实际的工作场景去做。那再有一点就是我们可以怎么去使用模型呢，就是可以成为模型的微调教者。那这个里边我不是说让大家去训练模型啊你更多的是微调这个模型。你看其实每个人都想有自己的模型啊。说那个刚才有个同学提问，我听说啊，我想做一个私有部署的模型，对，啊，几乎很多公司都想部署一个私有的这个模型，尤其在，很多国内的有一些有特殊原因的这个地方，对吧？他都想训练一个自己的模型上，但是实话说，有实力去训练自己模型的，那都得是大厂商，啊，就是小厂商不要玩这个事儿啊。那普通厂商能干的事儿是什么？那就是做。自己模型的微调，就是我给一些跟这个让这个模型了解我的一些东西，拿我来做一些微调，啊，
那两个就是我们刚才说了，其实主要的原因之所以要做微调，一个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模型本身是不了解很多你的东西的，而你想提供一个属于你的这个领域的一个东西，你只能做这个模型微调。那刚才我们也说了，RAG 实际上能够做到模型微调的一些效果，就是但是RG 这个东西呢，它门槛相对来说是比较低的，但是呢，准确性相对来说是有限的。就是我能不能，我问的这个问题，它能不能从向量数据库里给我找到，能不能给我一个很好的一个回答？不一定，这准确度这个有人测过，可能在70%-80%左右了，但是模型微调这件事儿呢，就是门槛相对来说要高一些，但也有一定的门槛，比如说它微调一次的时间相对来说比较长，那所以对于我们来说就是一个平衡的选择吧，这个点就是你想做的是 RAG 还是模型微调啊？我也知道有些团队其实是把这个 RAG 和模型微调结合起来了，它怎么结合呢？就是每2-3个月它做一次模型微调。在这2-3个月里边，有一些新的东西怎么办呢？我就用 RAG 来做，我就是直接把它灌到向量数据库里，让这个我这个信息跟向量数据库来做一个交汇，然后我这个模型我就知道这些最新的信息什么，然后隔2-3个月我再做一次训练，实话实说，训练这个事儿毕竟是要花钱的，即便是这个小的这个微调也这个成本也是有一定的成本的。好，那对我们来说，模型微调的一个前提条件呢，你就得选一个你自己适合的大模型。那现在 AI 时代出来了，那以后呢，就是有这个 OpenAI 的 GPT 和这个它对应的，就是我们可以理解它对应的就是这个 iOS 好，非常好，但是贵这个不是每个人都能用得到的，对吧？毕竟在国内访问它是有问题的，那但是想做安卓有既然想有做这个 iOS 的，就肯定有想做安卓的，对吧？那有安卓可就现在到底是哪家呢？那就没得说了，就是认为自己有能力挣钱的就是商业大公司出了一堆大模型，就提供服务；那认为自己更开放的就开放了一堆模型，对吧？反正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这个长处。比如说，有人说我推理速度快，有人说我懂中文，有人说我能强调我自己有更强的上下文，对吧？那反正如果在座的各位，你真的想去做这个模型微调的话，你能选的就是这个选个稍微有名气点的，这个发布了一段时间的，因为实话说，这个几乎所有的这个模型刚开展出来都有坑。我们这个相信在座的各位日常也没少用开源项目，对吧？但凡一个这个开源项目刚出来的时候，基本上会坑得你一塌糊涂。但是你可能你之所以咬着牙用，是因为你真有刚需啊。所以呢，如果你不是特别有刚需，你还是选择一个这个相对来说稳定一点的，比如像具体的我也没有什么推荐的，反正这个现在这玩意儿模型也太多了啊。其实模型微调这件事儿呢，模型微调这件事儿呢，其实难点根本不在技术。我刚才说了，它训练这个事儿有一定的技术门槛，但是它的真正门槛其实不在于技术，而在于技术准备。在于数据准备，有很多你直接把这个数据，你说我弄一 PDF 直接甩给他，我弄一个这个里边全那个里边全是图，他可能根本就识别不了。你把这个东西全甩给他，出来的结果可能还不如 RAG 呢，对吧？就是对我们来说，要想真的用好这个数据微调，实际上你要花大量的时间去准备那个数据，比如说问什么样的问题，应该给什么样的回复，什么样的问题给什么样的回复，你这个可能得需要且花心思打磨的一个事儿啊。所以对于各位来说，这个要想做模型微调，你首先要想好要不要干这个事儿啊，其次呢，这个你应该把大量的精力去，小一部分精力选一个好的模型，另外一部分花大量的精力去准备数据，
因为那个模型那件事呢，可能是基础设施准备一次就够了，但是数据这个事儿，你可能要长期的准备下去。那如果有什么建议，就是不是必要的话，就别动模型了。就是虽然给大家讲了前面铺垫了一堆，就是除非有特殊的原因，你要这个不要干模型这件事了，浪这个是又费力不讨好的一件事儿。简单的跟大家就是基本上很快的，就是把这个关于这个模型程序员应该如何去使用模型这件事儿跟大家讲了一遍为什么在不断的强调说这个我们每个程序员都应该去了解 AI？ 可能今天来的各位同学，更多的是因为 AI 这个词儿对这个词儿有兴趣。我不知道在座的各位，大家在日常工作里边，在多大程度上用到 AI？ 但是如果你可能很多对于很多人来说，你更多的是把自己当成用户来使用这个 ChatGPT 也好，其他的这个 AI 工具也好。但是作为程序员，我还是鼓励大家往下再走一层，我了解了解这些工具是怎么样去用啊。这三重境界呢，这个什么应用用户也好，这 API 的调用者也好，模型的这个调教者也好，其实只是使用这个模型的不同的方法，其实没有什么高低境界之分。你也看到了，我刚才说了半天，我给大家讲了半天模型调教，最后告诉大家最好不要动啊。日常大家可能更多的应该是从那个使用者切换到这个 API 的这个调用的这样的一个角色。更好的了解现在这些模型应该怎么样去在你的工作里边去用到，无论如何，那不管你怎么干，反正我建议现阶段最好先了解好这个提示词该怎么写，提示词该怎么写，只有这个了解了提示词怎么写之后，后面所有的这个东西才是有可能的，就是你要想用好写好这个各种的 AI 应用。你不了解提示词怎么写，你不可能写好这个 AI 应用。那对于我们来说，这个每回这个有一些新的技术的变化来的时候，我经常就说这个每次新的变化来的时候，就是一个重新洗牌的一个机会。当年互联网兴起的时候，那帮做企业级应用的，那如果没跟上的话，那就是被洗掉的一波。然后做移动互联网，这个手机开始兴起的话，移动互联网那波呢，也是一波新的一个机会，就是你看我那个像什么头条啊，这些都是移动互联网这波站起来的一个机会。那这回 AI 这回对于我们来说，这个 AI 面前这回又是人人平等的一次机会，对于每个人来说，这回大家又站在了同一起跑线上啊！如果你努力啊，你的认知就会比别人更深刻一点。其实大家，我在这儿，你看我这个讲这么多，你认为我了解了多长时间 AI 那个 LR 就是 ChatGPT 这些东西？不可能！我要说我有2年以上的经验，打死鬼都不信，对吧？就是这个往。满打满算都不到1年的这个经验，实际上我真的花时间在研究这个事儿，因为就是因为我们开始，刚才我一开始给大家讲，我们开始做 Miko 那个项目，在开始在这个领域里边开始有了一些深入的思考，所以我相信各位也一样，就是我们想做这个事儿，我们想做这个在这个时代要想成为一个属于 AI 时代的一个程序员的话，我不管这个未来技术怎么发展。我想在这个时代更好的立足的话，你一个很好的选择就是加入到这个 AI 的一个浪潮里边。反正我自己的团队最近就是在研究这个，在研究这个事儿。反正有兴趣的同学呢，也可以这个在群，我们不是大家加了个群嘛，我在里边也是用我自己的名字，然后可以来跟我做更多的交流。如果你愿意这个讨论 AI 技术相关的技术也好。或者是你愿意，哪怕你愿意来做这个方面的事儿，你愿意，你到我这来投那个简历也好，我这都欢迎。反正我对于做好 AI 这件事儿
啊，大家现在属于一个人人平等的一个这个机会，大家谁在里边投入了，你就会是这个所谓 AI 时代里边能够站在前面的一个人吧。嗯，好，分享大概到这儿就结束了啊。啊，好。我们同样的，前面的两位有这个唯一作为经验，来给最后的那个。非常感谢精彩演讲。我听到这样的话，只是一种最后一句，就是要想好心思。这也是我有时候用 AI 的时候也比较困惑的一点。我现在的一个问题就是说是，如果对待一个模型的时候的话，没有达到我实验的一个效果，我想知道有没有什么办法的话，确定到底是因为我其实只写的不好呢，还是说这个模型真正有限，有这一块有个限制，或者？还有一个就是说是如何来写好提示词，谢谢。这个你啊，到底是这个提示词的问题还是模型的问题啊？这个那很简单，你去拿那个 GPT 试一下，如果 GPT 也不能给你很好的满意的答复，那大概率是你提示词写的有问题。这个实际上真的是一个需要花时间去调的事，因为我在实现我们那个系统的时候，里边有好多地方其实都是用提示词实现的，啊，为什么我说现在写代码的时候很大程度上是提示词编程，啊，下回我就争取下回有机会再跟来讲那提示词编程那个事儿，啊，就很大程度上它是在用提示词做编程的一件事儿，那你可能就得反复的在调这个提示词到底怎么去写合适。啊，你很多功能都是通过，就你去拿最好的模型去试一试，啊，来不断的去尝试，然后来找到看看那个提示词的模板是不是一个合适的一个模板，啊，对我们，很多时候，那你要是准备，就是你做模型微调，很大程度上，或者是说你做那个 RAG 的话，那你就得截开一段一段看是不是。我用我的做向量到向量数据库里查询出来那个结果，或者说我模型返回来那个结果是不对的，啊，就这，那这就是一个编程，这是完全纯粹的一个编程技巧了。我看我匹配出来这个东西是不是我想要的东西，啊，有些，我记得反正我也刚开始接触那个东西的时候，那个匹配的算法不一样的时候出来，比如说是直接的。词的匹配还是所谓的这个余弦那个向量的这种余弦那个相似度的一个匹配，出来效果确实就不一样。然后这个也不断的都是在不断的在调整的这么样的一个过程中，所以啊，这个东西啊，非常现实的一个问题就是我们这哪个到底哪个问题，那就是纯粹一个工程上的一个问题，就是我们只能不断的在试来决定有怎么样的一个。什么样的一个结果？当然，这里边也有涉及到，就是你这个数据准备的一个问题，就是我怎么能让，这个里边去匹配，尽可能匹配我好的一个结果。那我刚才给大家推荐，首先你去做 RAG， 其次你把那，因为 RAG 本身你就可以不断的在调文本，到底怎么去组合合适。你在那些你准备好的东西再去送给那个模型去训练，再去送给模型微调，那个效果肯定要比你直接拿这个一大段文本直接喂过去要强。所以你可以拿 RAG 先来调整一下你的这个模型那个训练的那个素材，训练那个数据集，然后最后它到一定程度了，你再说拿它去做微调，大概是这样，还有。我是黄鑫，好，我的问题跟刚才的问题是类似的，就是在我的这个开发的过程中，有一些场景里我也会写我的提示词，然后呢也会给他一些我的数据，然后让他给我返回我想要的东西。那有的呢是比较复杂的，可能让他给我返回一段 JSON， 有一些呢是让他返回一个 true or false。 但是我现在比较困扰我的就是
很多情况下我的输入和我的提示词没有变的情况下，它返回的结果它变了，甚至就出了 false 的这个事情它都不一致了。那么我就想知道在这种场景下有没有什么别的办法可以让我的这个就这段单独应用 AI 的这个程序应用在生产环境，就让它稳定一些。这个提示就是每次同样的输入感觉是不一样的输出是吧？这个我猜我就纯粹我猜你的提示词写的不够精准。对，就是因为有些时候这个它就其实完全是根据那个提示词来判断，它完全是根据你提示词的限定来判断。这正常情况下大家使用 ChatGPT， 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注意过啊。ChatGPT， 如果你说你给我生成一个什么什么东西，它巴拉巴拉输出一大堆废话出来。就是你真正核心可能关注的就是中间那么一小段话，但是它前后会给你加很多东西。比如说这个你让它输入这个输出一段代码，然后它会除了那段代码它会跟你说这是一段什么什么样的代码，然后你可以怎么在什么环境下运行它等等这样的东西。但是你要给它一个更多的一个限制，你在你的这个提示词描述里边你给它更多的限制的时候，它的那些废话就开始会减少，甚至就你说你只要给我这个东西的回答就够了，那它就是会把那个东西给你缩减。那你因为这个你这种情况我猜的很，我为什么我说猜就是你的提示词限定的不够狠。你说的这个场景我倒是能够做到，就是我让它返回 JSON 或者返回一个 true or false， 这个是没有问题。但就是你可能得给它更多，还是那个你得给它更多的这个信息让它去判断。就是如果可能就是一句很简短的话，它可能判断出来的它判断出来的不一定那么准啊，它不一定是能够非常精准的，你要能非常精准的从你那里边提取出这个信息啊，这个完全取决于这个脑子到底有多聪明了啊。那就是另外一个说法，就是那么我是不是需要给他更多的例子？有可能。现在那个里边有所谓的什么 zero shot few shot 的这个提示词，就是你要给他有些给他这个几个简单的事例或者是什么样的一个判断，让他照着这种东西来进行推理和这个分析，他能也许能给你一个相对来说不错的一个结果。所以我刚才那个里边我提到了所谓的那个思维树也好，思维链也好啊，大家可以下去查一查，那是不同的这个提示词的写作的方式。你因为提就是还是那个你让他就是哪怕加一句就什么 think step by step， 他就会出来的效果比那个直接让一个输出效果要好啊。这就是我让那个通过提示词的限定，提示词的一个限定。要为什么我说提示词编程是一个相对来说比较有趣，我在这个事上实话说我也不是一个研究的非常深入的这么样一个状态，我也是在做的过程中在理解这个东西。你要是说你给我一个提示词让我马上帮你优化到那个程度，我也不敢保证。所以这个东西只能是说你得学去深入的了解一下这个提示词这些这个写法，然后了解一些就像刚才我们来提写到的那个思维树也好，思维链也好，这些提示词的一些编写方法，然后让大模型能够更好的帮你去做推理。谢谢。OK。这边还有举手的。老师你好，就是我其实也没什么问题，就是想回答像刚才那个朋友的一个问题，就是我平常其实思维写的比较多，然后刚好也对这方面有一定的了解和学习，然后像刚才那个朋友提出来的一些问题的话，然后我这边有一些比较好的一些解决方法，就是像平时写提示词的时候可以多加一些像约束条件呀，或者说给对方的一个角色代入，比如说你说对方是一个前端工程师或者说是个后端的或这样子，然后会更好一些，然后也可以进行一定的约束，然后让他提出一些改进的建议，然后不要去说什么，然后让他去说什么，这样可以去给他优化一下。还有一个很好的方法，就是你不是说有时候会
他给你返回的那个输出不太一样，有时候对的，有时候错的。这个时候你可以给他就是最后再给他加一个，就是说并对你的回答给我一个0到1的置信分。然后你可以看他这个置信分，如果他的置信分比较低的话，那可能他这个回答就是不是很好的，你可以就是酌情采纳。如果他的置信分比较高的话，你可以比较选，可以选择去更加去相信他一些，可能会更好一些。哎，漂亮，非常好。我刚才他就在举手。我刚才看了一下你那个有一个项目嘛，然后我也没看见太远，我也没记住叫 The Vocal 还是 The Voice 点 AI。啊，你说那个点 AI 那个？啊，对对对。Miko M E K O。啊，就是第一个我就想问的就是，你中间都用了哪些 AI 的技术？用了多长时间？把它用了几个人帮他来？第二个，那么目前您现在大概有多少用户量？还不是我有多少。第三个，就是利用目前，因为大概你也是由，一个可能是大模型的这种机器啊，或者说，比如说 Siri 啊，或者可能还有一些声音的大模型，你把它融合起来，那么针对你这块方向，跟 AI 还有哪些快速创业的这个机会？这个苗头在哦，我听了前半节的问题，我以为你要投资我。哎，其实这个网站做的时间并不长，这个我们是你可以理解为9月底开始做的，然后11月份我们11月初我们就上线了第一个版本，但是呢，这个在国内小范围的运营了一段时间。为什么搬到海外去了？因为国内确实有很多限制，被国内的这个内容审核给限制了一下。然后我们还在国内按国内的需求正在整改中。然后所以这个现在看到的这个是个海外的一个版本啊。然后那个项目，我们那个项目里边其实。就是你所说，我们团队现在有十来个人，然后可能你看从开始做到上线，其实也就一个来月时间，因为相关的技术我们都有，所以就是你看，因为之前我们其实还开发过一个我们内部叫那个 EAI， 就是 Enterprise AI 的一个东西，然后这等于转型做的另外一个项目，然后就花了一个多月的这个时间，这个开发其实就是当你清楚知道你要开发什么的时候还蛮快的。而其实就在这一个月里边，我们都经过了一次这个转型。我们那个项目本来是照着一个社区产品开发的，然后这个老板在做到一半都临近收尾的时候突然要做一个转型，然后我们现在那个都现在那个形态就是一转型过来差不多用了一个星期。当然真的上线以后发现的问题，我这最近这两个月其实都在改各种各样上线发现的问题，那实际上里边的这个问题的点还蛮多的，就是很多，就是这就是为什么我今天能跟大家来做这个分享的一个原因，就是因为这里边好多好多的坑是实打实的在趟，还有一个你说问题，现在有没有这个 AI 的创业机会？这个 AI 的创业机会现在有的是，但是。这个没，这个现在的大环境呢，大家也都知道，这个大环境也不是那么的理想。就是你在西安这个在西安的这个环境里边，你像我你问我，我说我给你出一个创业的点子，然后你干砸了，你回头赖我，这个我可不敢当。这更就是现在其实几乎所有的这个行业，我的理解。可能都会用 AI 的方式重做一遍，就跟当年就是几乎所有东西都会用互联网移动互联网的方式重做一遍是一样的，我们可能最开始的想法也跟大家就是可能大家脑子里想的都是我 AI 可能就是 ChatGPT 这一个模式，你就想我做一个聊天机器人，这玩意儿有多大做头，顶多能想到的就是我能跟这个聊天机器人更好的进行一个。这个我把我的那个
2B 的一个领域，我把这些我内部的这些数据做一个 AI 那个聊天机器人。但实际上呢，啊，现在这个 AI agent 这个方向就是越来越多的能用 AI 来和一些场景去整合，啊，不简单的是说这个我们的 AI 的一些聊天的一些单纯做聊天机器人，就是你在我们这个其实啊。这个我们那个项目你其实可以把它归类为说我们是一个角色，现在这个东西是一套角色扮演类的一套这个 AI 游戏，你可以这么去理解。那其实后边好多的东西，这是一个已经被趟出来的一个方向，就是不是我们趟出来的，是海外已经有很多这样的一个，比如说像 Character AI， 像 Flow GPT、 MindOS 都好多公司都在这个领域上做。就是之前也很多人问我，就是这个 GPT Store 出来了，你们这个东西还有什么价值？价值不一样。这种角色扮演类的、情感类的东西，它会有很重要的存在的价值。就是他们起到的跟那我们也不仅仅局限于说我们在这个方向，我们后期也会做一些让这个东西不仅仅是能有这个角色扮演类，还可以有更多的好用的方面的一些东西。所以现在的好处呢，就是说你这个时点你要想做一些 AI 相关的技术，这个 GPT 大模型这些东西已经帮你准备好了这个推理引擎文字处理的部分，然后现在 TTS 帮你准备好了声音的部分，然后这个像这个什么 DALL-E 也好，像那个 Stable Diffusion 也好，给你准备好了绘图的部分。所以现在在国内来做，你想把这个东西整合起来来做个这个东西，其实很大程度上限制你的不是你的不是技术能力，啊，更多的是你的这个想象力，包括我给一张图片，我怎么让这个图片动起来，现成的开源项目你都可以找到，啊，我说一段语音，我怎么把自己的声音克隆下来，现成的项目你可以找到，这些东西，几个月前可能没有的东西现在可能就有了，像什么最近大家看到的什么 Pika Runway， 就是一句话下来那个图就能动起来，这些东西视频就能动起来，这些东西现在都已经有了。所以对我们来说，很大的程度上你要想去创业，其实可能更多的要聊的不是技术上怎么在解决这个问题，而是更多的关心你能用它去你在面对的一个真实问题，你能不能用 AI 找到一个好的解决方案？是这样啊，好啊。郑老师，您预测一下，就是你不是预测，您大概就是说，2024年这个 AI 的或者 LLM 或者 AI agent 的会有朝什么新的方向有一个？您的一个想法，还有会有什么方向，您可以聊一下。第二个问题就是，中国目前的这些大模型吧，不管是这个互联网公司，或者专门做大模型，或者是高校吧，离那个 ChatGPT 中间差了几个拉马。哎呀，你这个问题问的都够虚。是这样，这个，我实话说，你没有什么可，就是没有什么可预测的这个东西。为什么我说对于想那么多没有用？这玩意儿有些东西是属于干就完了。就是国内的这些大模型都在进步。其实很多的这个大模型，你说跟那个 GPT 3.5 的能力，有的甚至已经超过了 GPT 3.5 的能力。然后这个他们也会越来越好，但是你要知道 GPT 4可能还是会有。这个时间上的差距，可能还得有个一年半载的这样的去追赶的这样的一个程度。然后这个你让我去说 agent 有什么能力，其实 agent 这个能力啊，科研方向在探索的就是所谓的自主这个 agent 的那个能力。其实我刚才已经提到了，那这个东西能发展到什么程度啊？我不知道，我这个是属于偏科研类的这个解决方案。那像什么这个跟工具集成的这样的能力，你肉眼可见的你就是可以做的，对不对？没有什么它不能做的东西。其实我刚才说了，从技术的角度来说，这些东西都已经具备了，无非就是这个大模型会不会，比如说大模型会不会向那个多模态的方向发展？你比如
原来我集成一个大，原来我说一个大模型，我跟它只能去绘画，现在可能我就可以让它生图这些东西，啊，所以这个结果造成的结果呢，就是我在多大程度上这个东西它会下沉到大模型上而已。那大模型能干，大模型干，大模型干不了我干这个东西，所以你就不要指望，就是说这个东西。他们发展的如何如何，这个剩下的事儿，基本的推理能力都已经具备了，剩下的都是程序员的活儿。